擦的色粉是选用中外合资厂家生产的零八群青粉，颜色纯正，而且通过上百次实验得到的5%最佳用量。影响手感最主要的因素是胶，为了达到更好的手感，每种颜色的用量还不一样。好的颜料还得看干湿变化，根据每种颜色与水的吸收比例不同，都进行了反复的试验观察，获得了颜料的专业配方，不会因为水分蒸发使得画面产生过多变化。300米深的地下水，酸碱适中，配置出来的胶水最稳定。色粉用天然无机矿物颜料粉，色彩相当稳定，耐晒度达到7至8级之高。如此专注的团队，值得期待。